电全部关掉。我应该是那。现在是搅拌，对，搅拌。然后现在是下降啊。对，下降。要抽真空吗？现在？可以。然后这个阀要关掉，都关掉阀。然后这有个表，看这个表。对，下面这里。水锅搅拌，油锅搅拌。水锅搅拌，开一下，开了是吧？水锅。好开呀！油锅搅拌开了吗？啊，油锅开了啊。搅拌，等一下，我来把这个。这是油锅。油锅少一点。然后我们现在用的是水浴加热，所以那个温度达不到150度，到时候需要用那个导热油，温度就会达到150度。真空抽的应该差不多了吧？真空大概抽到这个位置，0.09。现在已经到0.08过了。过了，差不多了。对，看好了。然后需要真空抽好了，然后关掉嘛。对，关真空的都有一个规律，要先关这个阀门，再关这个开关。先关真空阀，然后再关开关。然后抽料的话，要把这个水锅搅拌关掉，油锅搅拌也关掉。打料的时候就是油锅的搅拌要关掉。然后开启这个，你可以拍近一点，能看到这管子里面的水。然后看这里的雾看不出来，看那个锅，就看那个锅里面水分越来越少。放到这边，然后可以换过来，换过来，换过来以后就开这个阀，这个阀开一下，对，稍微开一下，你看这里面的水分就会。那我来弄，把它打开之后，好了啊，差不多就行了，意思一下，然后开这个开这个金属，然后开这个搅拌。